说一反常识的事儿啊，飞机转弯到底是靠什么？好多朋友以为是靠后边这方向舵，其实用它用的不多，而是靠副翼先让飞机产生一个滚转。你看升力平时不是这样升吗？当它发生滚转的时候，升力不就变成这样吗？这个时候它会有一个平行的一个力，会有一个平移，但是光靠这个依然不行。还有这个升降舵的控制，升降舵是负责这个方向的，所以你看，先用副翼产生滚转，升降舵再一动，它这样，这个转弯效率多高？所以真正转弯的时候用方向舵反而用的不多。